还是我录等下传给你。我录等下传给你。很久很久以前，有一只爱冒险的兔子，叫做元气，住在家乡花果山。它去过很多地方冒险，认识很多朋友。在花果山上有很多好朋友。花果山很漂亮，每天都有一模一样。这很小。于是，元气和他的10号队友一致团结抵抗。有很会建造长城的小胖。很有力量的烈焰在变。火热的城和火热的镜两兄弟。以及擅长制造酒窝大炮的3只大猪。花果山的长老龙猫告诉元气和他的10号队友，怪兽军团缺乏的是勇敢和乐天，所以胜地必胜。
顺着龙猫长老以及林木老师指点的方向，果然真的击败怪兽军团，元气胜利回家，守护着战场，立志要把花果山建立得更美好。心里非常感谢10号队友，他决定准备一场烟火盛宴，谢谢大家，大家一起在花果山上快乐唱歌，勇敢乐天。